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草泥鸭汉堡，今天为大家带来搞笑的东美漫飞哥小福。今天爸妈带着孩子们一起去博物馆，里面有众多恐龙化石以及它们的脚印。这个暴龙脚印就在这里距30米的地方被发现的。飞哥小福在一个骨架旁停住了，福爸很高兴，这幅骨架是在他们家附近被发现的。飞哥已经看穿了一切，这分明就是他们以前收养的，后来因为生病送给了一个老头。瞧，这个老头的骨架也在这里，这着实有些尴尬。福爸借口买奶昔离开了，小福指了指旁边的房间，老祖宗的指挥，飞哥也来了兴趣。突然他看到有些人站在一个机器旁，讲解员正在介绍这是一台时光机，显然这是一个失败品，否则的话发明者现在就会站在这里了。眼见大家不感兴趣，讲解员又带人们去往别处了。飞哥对时光机倒是十分感兴趣，他知道今天要做什么了，要把时光机修好。不过话说泰瑞呢，当然是接任务去了。不过这一次莫队长有些反常，他们大眼瞪小眼许久，他们依然一动不动。这时实习生凯尔窜了出来，他表示莫队长这样的状态已经持续了一整天了，于是就学他们平时的话，对泰瑞下达了命令。杜博士又要作怪了，去查清他的轨迹。此时飞妈正在念化石的介绍，凯姐觉得这太不公平了，为什么弟弟们就不用听这些？说着就走到了飞哥与小福面前，得知他们正在修理时光机，忙捡起地上某个零件，就打算去告诉妈妈。不料飞哥接通了手中的电源，凯姐又回来了，于是又重复了刚刚的一幕，看样子已经成功了一半了。这时小姨带着美女家族走了过来，嘿，两位，你们在做什么？我们在修时光机，这怎么可能呢？就是可能。那祝你们好运。小姨带着队员去参观化石展览了。再说另一边，泰瑞通过游泳池潜进了杜博士的大厦，透过窗户，他看见杜博士似乎在与人搏斗。当他推门而入时，杜博士神色慌张，甚至将自己的武器藏在身后，还说这里没有别人，问他来做什么。不料衣柜的响动已经代表了一切，打开一看，里面是一只熊猫，和泰瑞一样，他也是动物特工。杜博士十分不安，我发誓我没有见过他。然而他脸上的熊猫掌印出卖了他，这下杜博士更慌张了。我们不是敌人，只是不好的朋友。此时凯姐正拿时光机零件在博物馆兴奋的狂奔，谁知迎面就撞上了保安。由于他大吼大叫，保安将他赶了出去。他不是唯一被赶出来的，外面还有一个男孩子，不过他是因为偷拿了化石，是有点了不起了呀。凯姐忙拜托他帮自己溜回去。好吧，男孩答应了他，于是他走进博物馆，通过大叫吸引保安们的注意力，然后凯姐顺势溜了进去。好巧不巧，小杰竟然在这里，于是凯姐就半道去找了小杰。他告诉凯姐这里很无聊，仿佛值完班以后自己也会变成化石，这真是太有意思了。凯姐禁不住哈哈大笑。不料这时保安朝这边来了，凯姐连忙准备开溜，谁知此时飞哥正在调试时光机，于是凯姐刚跑到爸爸妈妈身后，就被传送到了听小杰说笑话的时候，然后他又一次哈哈大笑。小杰走的是正常时空，他很奇怪刚才凯姐消失，不过他本人完全没有印象，还以为自己一直就在这里。好吧，小杰转过身去问凯姐要不要点些什么，不料他的笑声又在背后响起，而且第3次重复了展览的化石。再然后干脆回到他们刚偶遇的时候，他说嘿，小杰。这下小杰是真的有点被吓坏了。此时保安来到飞哥小福面前，你们在博物馆工作会不会太小了？会的，是太小了。好吧，难得看到年轻人对历史感兴趣，需要帮忙的话就跟我说一声吧。这么一说，飞哥还真有事需要他帮忙。小福拿出了被凯姐带走零件图片，保安仔细看了看，表示会帮他们留意的。再说另一边，杜博士十分不安地向泰瑞解释，熊猫彼得是他的心死对头，他们是在西雅图认识的，一见到对方就强烈讨厌，然后彼得破坏他的邪恶计划。杜博士表示自己也不想的，但事情就那样发生了。说着他就让彼得帮忙去买汽水。他对泰瑞说自己仍然恨他，但现在他们可以一致对外。这时彼得买来了汽水，但他没有递给泰瑞，而是自己和杜博士喝了起来。喝完之后他们就准备开战了。泰瑞在一旁显得有些碍眼，于是杜博士又将他请了出去，还说放在一旁的冷冻光终结者自己已经向彼得介绍过了，所以他没有打算再向泰瑞介绍一遍。然后泰瑞就被赶出了大厦，独自走在走廊里，屋内还传来了我恨你熊猫彼得。泰瑞孤单极了。再说凯姐，她刚好被传送到了保安身边，这下可被逮了个正着。惊叫之余，保安夺过他手里的零件。此时飞哥正在进行最后的测试，正好将保安传送到了时光机旁，于是他又开始询问是否要自己帮忙。飞哥有些奇怪，不过还是将图纸给了他看了看。保安晃动着手里的零件，表示自己会留意的。嘿，不就是这个东西吗？于是他将它递给了小福。泰瑞望着对面大厦，满眼难过与不舍。
大雨不仅淋湿了他的身体，更是打碎他受伤的心。再看看街边熊猫餐馆的广告，泰瑞不禁回忆起他与杜博士的点点滴滴。他曾被杜博士摔在墙上，但也无数次偷袭成功。他们总是互相伤害，但这之间似乎也存在着某种感情。泰瑞又回到了控制中心，将代表身份的帽子封存了起来。也许他以后都不会再需要这个了。福爸向老婆要了5块钱听语音导游，飞妈不禁腹诽他是门外汉。这时凯姐急匆匆跑到妈妈身边，告诉她飞哥、小福在老祖宗智慧那边作妖，他们在展品上敲敲打打，还弄出了一堆火花。但任凭凯姐如何催促，飞妈也只是不紧不忙地跟在身后。此时飞哥骑着滑板车来到了时光机旁，他询问小福这东西可以用吗？小福捻了一下上面的零件，两手一摊，表示自己也不清楚。接着那个零件就冒出了一圈圈的紫光，刚好凯姐也赶到了弟弟们身边，他正得意地说你们完蛋了。不料接下来他们就一起消失了。等到飞妈来到这里的时候，除了一地的工具外，半个人影也没瞧见。时光机他们带到了史前时期，看着随处乱跑的动物，还有随时喷发的火山，凯姐立刻坐上了时光机，并不断念叨带我回家，带我回家。飞哥表示没问题。没成想从天而降巨大龙掌一脚踩碎了时光机，更不幸的是他们还被盯上了。小福补刀道，这下问题大了。两男孩还有些许对付暴龙的知识，飞哥表示不管做什么都要把声音放低，以及动作不能太大。不过这对于凯姐来说就难以实现了，因为她仅仅是保持淡定就不能做到。张牙舞爪和尖叫很快引起了暴龙的注意，于是这一人一兽就展开了追逐赛。好在飞哥的滑板车也被传送了过来，然后两人就决定营救凯姐。刚好路过的乌龟还解决了没有头盔的燃眉之急。面对随时可能扑上来的暴龙，凯姐有些慌不择路，一不小心就跌进了泥潭。好在起身够迅速，不然就没命了。此时福爸正认真听着语音导游，突然发现前方暴龙脚印旁又多了一个脚印。福爸忍不住笑出了声，因为这看起来太像凯姐了。他连忙去找老婆也过来看，不料此时营救凯姐两人骑着滑板车正巧驶过凯姐留下印记，于是飞妈出来就只看到了一双小手。凯姐独自一人跑了许久，终于在森林尽头发现了一片草丛，她慌忙躲了进去，却发现里面还有别的生物。他们不仅外貌与凯姐神似，而且连尖叫都一模一样。听到暴龙的吼叫，他们纷纷吓得四散奔逃。好在弟弟们及时出现，他才没有被暴龙追上，眼看就要落入水中。他们跳上了空中的藤蔓，这些都是吃素恐龙的食物，像是能够听懂人话。飞哥对他说他们是肉做的之后，就被恐龙放在了对岸。摆脱危险之后，他们也没那么紧张了。不过凯姐还是一心想回到家里，因为这样才能向妈妈揭露弟弟们干的好事儿。再次经过那片泥坑时，飞哥发现了其中的玄机，这上面也有追击凯姐的暴龙的脚印，并且它跟博物馆里展示那个脚印化石一模一样。凯姐还是不知道这对他们离开有什么帮助，但飞哥显然已经有了主意。这时小伊带着美女家族来到了脚印化石前，很快在他们中间显现了一些文字。时光机毁坏了，被困在了3亿年前，署名是飞哥、小福和凯姐。得知朋友们需要帮助，小 A 立刻带着美女家族准备制作时光机。他这才发现泰瑞不见了。再说另一边，杜博士被彼得摔在墙上，还好相框掉落，他的脸才逃过了一劫。杜博士忙止住彼得，让他慢慢来，顺便取下挂在他脚上照片。杜博士还记得拍这张照片的时候是他一生中最快乐的时光。事情就发生在他决定拍照那天，就在他走出照相馆后，他的人生永远的改变了。他隐约觉得有人在信箱后面注视了他自己，这个人就是他死对头泰瑞。不管他在做什么，总能看见泰瑞的身影。他有时会从窗户爬进来，更多的时候是在破坏自己的阴谋。他们也会像朋友一样做跷跷板、捉迷藏。想起那段愉快的时光，杜博士又忍不住跳起舞来。不过接着他又发现，趁着这段时间，彼得拆他的冷冻光终结者。杜博士伤心欲绝，一边说着绝交，一边哭着跑走了。此时时光机制作也逐渐接近尾声，只需要将固定的螺丝钉打入，这部机器就算是完工了。不料等到启动开关时，才发现这是一个领结制造机。小野很快又找到了问题所在，原来是图纸上的 TRME 少写了一个 M。另一边，电视节目《我还想做你的死对头》正在播出，上场第一对嘉宾就是杜博士和泰瑞。主持人询问泰瑞没有对头之后是什么感受，没有等到他的回复，杜博士又率先开口了。他表示泰瑞不常跟人说话，这一点马上就被主持人过度解读了，所以你们闹掰的原因是因为沟通不顺畅。杜博士立刻就否认了，这是哪跟哪儿啊？熊猫彼得也不说话，因为他是熊猫嘛。主持人这才反应过来，因为他们
们是动物，所以不会说话。杜博士忍不住吐槽道：“当然了，你是哪门子鬼科学家？”主持人有些尴尬，忙转移话题，表示熊猫彼得也来到了现场。观众席传来了一片嘘声。杜博士此时十分不安，向泰瑞说自己根本不知道此事，不过这并不影响彼得上场。此时史前史切三个人还在泥潭边，凯姐十分绝望地待在一边，她不敢相信自己永远不能考驾照，或者穿得美美的参加毕业舞会。最难以置信的还是永远没有办法见到小杰。说着，他就用树枝画上了爱心，还有自己和小杰名字的首字母。比起凯姐抓狂，飞哥小福就淡定多了。他们两个在瀑布前坐下，通过打坐来训练自己的耐心。凯姐十分丧气在他们身边坐下，破罐子破摔的表示反正不会更糟了。谁知天空马上下起了暴雨，这还没完，暴龙圈在了周围，天无绝人之路。美女家族及时赶到了，虽然漏写了字母，不过问题不大。然而启动开关才发现没电不能运行。凯姐愤怒捡起插头，这玩意儿居然还要插电。他已经彻底丧失了理智，即使面对暴龙也是大吼大叫，毕竟没有电，无论怎样都会没命。他正崩溃大喊着，突然一个闪电击中了他，然后大家乘坐时光机回到了博物馆，总算得救，众人都放下心来。凯姐一阵轻松，太惊险了，幸好他们有我。奈何没走几步就撞上他的老对头暴龙，瞬间将凯姐吓得魂不附体。回到电视节目，彼得一上场就开始大肆破坏，主持人没有过多理会他，而是将时间交给了场上嘉宾。既然泰瑞不能说话，那就让杜博士来表达自己的感受。稍稍停顿之后，杜博士说出了自己的想法。首先，他很抱歉伤害了泰瑞，尽管这并不是他的本意。同时，他还表示，如果泰瑞愿意再给他一次机会，他保证以后只会用最正确的方式伤害泰瑞，就是像他们以前那样，让泰瑞掉进他所设置的陷阱等等。这无疑感动了泰瑞，他当即戴上象征身份的帽子，表示自己已经原谅杜博士之前所作所为。感动气氛没有维持多久，杜博士又掏出了遥控器，将所有动物密探都固定住了。原来这一切都是他设的局，并且彼得拆毁了冷冻光终结者也是个冒牌货，真正的现在才被带来现场。杜博士现在才说出自己的阴谋，那就是集合最优秀的动物密探，然后用冷冻光终结者将他们变成雕像。此时博物馆内，暴龙正在追赶着凯姐，他迅速闪身躲在一堵墙后，正巧爸爸妈妈从旁边经过，打算前去有暴龙的房间。凯姐连忙拦住他们，并表示里面有暴龙，然而他们只觉得他想象力太丰富了。再说电视节目现场，杜博士刚准备对彼得说再见，就被他一脚踹倒在地，接着泰瑞也推倒沙发，撞上冷冻光终结者。终结者光束射向了天空，经过卫星反射，刚好射进了博物馆内，然后瞬间冻结了暴龙。于是等三人进去的时候，暴龙已经变成了化石。再说另一边，在打斗的过程中，杜博士弄丢他的遥控器，然后被泰瑞找到机会弄碎了。动物密探们纷纷挣脱束缚，开始攻击自己的死对头。杜博士在泰瑞和彼得联合攻击下倒地不起。博物馆内，飞哥小福回到了爸爸妈妈身边，飞哥兴奋地告诉他们自己回到了过去。当然，爸爸觉得这只是飞哥的感受。该到回家的时间了，凯姐有些闷闷不乐。这时小杰叫住了他，展示了自己在博物馆里的最喜欢化石，也就是凯姐用树枝画爱心的那一块。凯姐有些不好意思的嘿嘿一笑，开心的离开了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小伙伴别忘点赞、评论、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